2020年2月4号，黑莓移动在其官方推特上宣布，由于其与 TCL 的合约结束 ，TCL 将会停售黑莓手机。这也意味着，这位从初代智能手机时期走过来的巨人，或许在和我们告别。无论是网上盛传的911事件中唯一保持通讯的最佳设备，还是奥巴马对其的一往情深，亦或是多部美剧中主角的爱不释手，都给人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2008年 WES 大会上，黑莓发布了 Bold 9000，开启了史上最经典的 Bold 系列。作为黑莓手机中最轻薄的机型，其被寄予了厚望。无论是整体配置、设计，还有娱乐性上 ，Bold 9000都达到了黑莓的最高水准。在黑莓手机的历史上，如果说哪部手机最能代表其设计美学，当属 Bold 9000。其后的9900、Q10、Q20都没能逃出它的影响。那么今天就让我们来一起看一下一代神机究竟如何。黑莓 Bold 9000，咱们直接开箱。这个胶带缠的还是比较紧的。哇，这个卖家，这个老哥很不错。现在咱们打开，哇，感觉很棒。咱们先把手机拿出来看一下。我先说一下拿在手上的感觉。很轻，很精致，后面是皮质的。咱们把手机放在一边，把盒子里的东西都拿出来看一下。数据线、耳机、光盘。还有说明书，英文的说明书。咱们来看一下这个盒子里是什么，转换接头吧，这应该是充电器 ，Made in China。好的，咱们来一个全家福。好的，下面咱们来说一下这个手机。这个手机握在手里的感觉很舒服，中间有一个黑莓非常经典的轨迹球，两边是4大天王键，左边有一个3.5毫米的耳机接口，比较大的 USB 接口，这有一个 SD 卡槽，右边是音量键，上面有个静音键。下面咱们来开机。经典的 BlackBerry logo， 开机非常快。我来说一下这个屏幕的感觉，这个屏幕看起来非常的细腻，很难想象这是2008年的手机。这个屏幕的效果在当年苹果来宣传的话就是视网膜屏，这个应该是功能键，现在咱们进去看一下。这边都是一些比较基础的功能。咱们首先来看一下这个手机的版本，应该是在关于里面。这个平台是黑莓 OS 5.2。好的，现在咱们看一下多媒体，里面有音乐、视频，也是一些比较基础的功能。看一下游戏，游戏第一个是打过砖块，咱们可以试一下。
我上小学的时候，我们还有微机课，然后每次上微机课的时候，那个时候电脑是没法联网的，最好的游戏就是这个，当时叫做三维弹球，很经典的游戏。看一下应用程序，应用程序里面主要是黑莓内置的一些应用，比如 Word、Excel 和 PPT。即时消息，这个是当时黑莓推出的聊天的服务，现在应该也不能上了。相机时钟，看一下下载，下载里边当年智能机必备 UC 浏览器，还有一本词典。好的，功能基本上就这么多。下面咱们来对比一下应用的打开速度，因为我最近用这个诺基亚 N97， 我发现这个手机用起来非常的卡。然后现在他们两个有同一款应用 UC 浏览器，来咱们对比一下。咱们先进入应用程序，找到 UC 浏览器。咱们1、2、3同时摁下去，可以看到黑莓的非常的快。接下来我们来对比一下这两台手机的音效，因为大家都是知道黑莓当年这个扬声器是雅马哈代工的，大家可能不知道雅马哈代工有多厉害。当年我们一般称这个手机只有2个字，音怪。下面打开各自的音乐，我用电脑给这2个手机分别传了同一首音乐，但是很奇怪的是，这个黑莓手机居然加载出了这个音乐的封面，但是诺基亚没有。现在咱们来先听一下诺基亚的音效。不知道大家听起来感觉怎么样？我听起来这2个手机的音效差别确实非常大了，黑莓的音效非常的好。最后我来说一下这2个手机，这2个手机都是2008年发布的各自的旗舰手机，黑莓是年中发布的，诺基亚是年底发布的。这2款手机上市的时候在中国都要几乎6000块钱，但是我拿在手里感觉差别还是很大的。不知道是因为这个诺基亚用的比较久的原因，还是怎么样，它用起来非常的卡，而且很多应用兼容的不是特别好，很多应用都没有支持它的全键盘模式，比如好多游戏了，然后黑莓用起来的感觉就非常的流畅，反应非常的快，而且屏幕和扬声器非常明显的就比诺基亚要好很多。好了，今天的开箱就到这里吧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咱们下次再见。